上回我们讲了咳嗽的时候伴随着大便出的和大肠有关，需要加上大肠经的穴位配合调理。有的老师就被难住了，说一般来找您的不会主动的跟您说我边咳嗽还边伴有大便失禁，或者他认为这咳嗽出大便是个正常的事，那我们就很难通过症状去判断了。《黄帝内经》有讲，五脏各以其时受病，非其时各传于以肺，也就是五脏引起的咳，虽说是各在其所主的时令所得的，但最后他们都会把病传给了肺。所以咳嗽不仅仅是肺的问题，但是它也离不开肺，毕竟是从肺里面发出的声音，这样就给我们提供了一个调咳嗽清晰的思路。在调理的时候，还是得先用上肺经的穴位，再根据症状的不同配合其他穴位。说到肺经的穴位，第一个就当属太渊穴。中医讲五脏有病取其源，那肺属五脏之一，太渊穴就是肺经的原穴。腧穴还是八脉交汇穴的脉会，大家看它在手腕横纹这里的凹陷穴位，看我们的笔画和插图，太渊的太就是大，渊就是深，说明肺的脉气在这里汇聚，博大而深。从它的名字我们就知道它是肺经气最足的地方。好，可以用手用针，或者像我们这样用意犹会极具渗透力的磁性通络笔，在这里找痛点，条索经节，去揉拨松解开。另外，中医理解的咳嗽和西医讲的有所不同。中医讲咳为气逆，嗽为有痰，也就是像这种干咳声是肺气上逆所导致的。那像带有痰想吐的声，就是脾湿健运导致的了。中医讲脾为生痰之源，生痰的根本在脾，只是往往被肺表现了出来，就有了中医讲的肺为储痰之器，有痰痰多的就要治脾，就可以用到我们正在按揉刺激的阴陵泉穴。阴陵泉在小腿内侧这里的凹陷穴位，看操作和插图。阴陵泉是脾经的合穴，合穴就是所有精气汇合的地方，所以阴陵泉穴聚集脾经的精气多，含量高，常揉拨或者在这里找痛点经节去松解，就是达到健脾调脾的。还有一个是有名的治痰要穴，丰隆穴。痰多宜向丰隆循，丰隆穴它在小腿的外侧，外踝尖直上8寸。它虽是胃经的穴位，但它络脾，联络脾经，既能和胃又能治脾，这样我们就得出了一套咳嗽有痰由上到下的基础穴位。肺经的太渊穴，胃经的丰隆穴，脾经的阴陵泉穴。